那所以这一幅画呢，一般我们喜欢的鱼，有很大的，有很小的。可是呢，这种锦鲤是我们一般生活上所比较喜欢的啊、哦。有很多很多收藏家，有很多很多朋友、艺术家也好，文学家，他都是选择这个锦鲤呢，作为他生活的一种陪伴哦。这幅画的重心在这个地方啊、哦，那么锦鲤有一群的从这个地方往这里走到这里，因为我把食物丢在这个地方，这就是食物丢在这个地方。那么这边的鱼呢？你看这样子冲到这里，那边的鱼冲到这里，那么这个地方是这一幅画的重心啊。哦那么这一幅画大概有30几种的配方，那每一种配方它的使命的配方的作用就在于表现这一幅画。这个配方是表现亮的，这一幅画是表现不亮的，这一幅画是表现结晶的，这一幅画是表现皲裂的。喷在这个釉上表现出来的作用不一样。所以我印象中，我有将近40个配方来画了这一幅画。各位，颜色是釉色是一个配方的主题，另外呢，它的质感是釉的配方的主题。那我每一幅啊，这里有6张拼在一起啊，是这幅画如果是要运送的话，是拆开来每一幅一幅包装，然后到收藏家的家里再把它拼起来。那每一幅画呢，都有一个我的名字叫范振金，它有一个金字，它这个金字是烧这一幅画的时候，同时放在这里，让它变成釉贴进去。那这样的才是我的作品啊、哦！如果是贴上去的就不算了啊、哦。那这幅画我做的时候是一次完成，可是分6次烧出来，分6次，那每一次烧一片，那如果是假设这幅画烧到第五片，啊，从那边算出来烧到第五片，假如这一片有裂开有什么的话，那这幅画就等于没有烧好，就不能成立。那对我来讲，我只是会全部把它敲掉，所以要很幸运的，每一幅画一次一次烧到最后，啊，我这里还有一个2014，就是说这幅画是2014年烧的啊。日本有富士山，台湾有玉山，台湾的玉山是台湾的精神所在啊，所以玉山是可以讲台湾的一般人心目中的一种代表哈、哦，是代表台湾的玉山。那么玉山是也是我创作的一个主题之一。那么玉山它看起来它有春夏秋冬，另外有玉山有南面有东面有西面，在每一个面表现出来的玉山不一样。那我比较喜欢的是春天跟冬天。那一般这个是春天哦，春天呢的表示在这个地方有花啊，这个花一般在4、5月的时候就有。那么一般的把玉山当作背景，我是把这幅画，我是把玉山当作主题，把这个画是当作它的陪衬。假设这幅画没有这个花，这个玉山看起来只有雄伟但是没有内容，它比较单调。但是加了这个前景以后，更看出这个。
山的这个雄伟哈。那这一幅画呢，我的表现呢是在气，空气的气，还有云彩。各位你可以看这个云彩，你详细看这个云彩呢，有五六种釉把它喷在一起，而且它是活动的，它非常的活泼，是活动的。你可以看到它的气是在活动的，这种。那所以这幅画，它虽然看起来它这个玉山呢是景色很少，但是景很接近，可是看主要是表现这个玉山的雄壮跟它的气，那是还有表示它的气候是春天，春天的这个气呢，气流呢是非常活泼啊，是这样子。这幅画叫《海韵》，它是我最近五年我的画风慢慢由具象走向抽象。那么抽象这一幅画接近抽象，那么我的表现方式是在于釉的变化。这幅画以结晶釉为主，不管它是从红色、橙色到黄色，然后从绿色到蓝色，它每一个部位都是结晶釉。那可以从大的部分去看它的结晶，也可以从很细的部分看它的结晶，几乎从很细的结晶到很粗的结晶都表现出来。所以这幅画它的想法就是一种律动。那么这个红色的部分这个结晶呢，是我这五年来最新研究出来的表现方法。红色的结晶到红色、橙色、黄色的结晶，在中国外国的结晶釉里面还很少有这种颜色出来。那我是运用别的方式来把它表现出红色里面、橙色里面、黄色里面一样可以做出结晶釉出来，这是我这五年来新的一种表现方法。蓝腹鹇是台湾保育类鸟类，它生长在海拔1000公尺到2000公尺之间的山上，它的个性非常害羞，一般都是一个家族在一起，公的母的跟小鸟在一起。各位你有没有发现这个蓝腹鹇它正在看你，不管你站在哪，不管你看站在哪一个角度，它都在看你。这个就是我这幅画的精神所在。2005年，我去法国巴黎做知性之旅，在巴黎呢，它的有一个特色，就是它的玫瑰特别大。在那个2005年，我发现台湾很少有这么大的玫瑰，这一个像这么大，大概10公分大的一个玫瑰呢，在巴黎的街上，在街道上，非常多。而且呢，那个夏天去的时候，那个玫瑰到处都有，长得非常漂亮。所以这幅画我是在巴黎拍到它的实景，所以我把它取名叫巴黎玫瑰。这个玫瑰花也是我喜欢画画的一种主题啊。那玫瑰花它的难度呢，就是同样的绿色，要把层次分开来，把背景跟前面，把这个玫瑰花从背景拉到前面来，那这个是一个画画的难度哦。然后从把釉从红色到绿色，这个绿色里面除了无光跟光亮以外，它还有
细细的结晶。那红色呢，它也可以分成不同层次。一般做陶瓷，从传统的1000年到现在，中国外国一样做陶瓷，它最困难的就是红色到橙色，红橙黄，从红色、橙色、黄色这个层次表现在釉上，一般来讲都比较困难。那么我在几十年，我一直研究从红色、橙色到黄色这个层次，也这对我来讲已经有很多不同层次的这个釉，所以这个釉到目前为止也是我的一个比较拿手的一个颜色。各位，如果你用手去摸这个红色，你会发现，你来摸摸看，它有一个弧度，它有捧起来哈，那它有每一个红色它都有一个弧度，它的有立体感啊，那就是这样子啊。